家好，好玩的汉语，熊猫熊猫，小朋友来一起学习吧。大家好，我叫大海。大家好，我叫小丽。欢迎大家来到好玩的汉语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汉语吧。熊猫，蜥蜴熊，熊猫猫猫，熊猫，熊猫。水，狮尾，水，水。牛奶，呢油牛，呢矮奶，牛奶，牛奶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好玩？是的，期待下一次。下一次见，拜拜。